欢迎收看00后情侣工作日约会的一天。晚上好啊，家人们！看一眼时间，12点42，这么晚了，我怎么不睡觉呢？因为雄鹰班的女人，她占据了整个床最中间的位置啊！早上6点我还得起床送她去上早八呢。现在有2个选择：一，我挤在床边凑合睡一觉完事儿了；二，给他推醒，让他睡回自己的位置啊！我当然选择了前者，但是第2天我惊呆了。雄鹰说今天下雨，所以今天的课程他准备把自己给优化掉。小飞棍来啦，11点多才起，给自己做了个中式汉堡。只能说大学课程我们要有选择的上，有目的性的上，要辩证的去上。哎呀，今天也算是清闲了，换套衣服，下午和雄鹰一起去吃个饭，逛一下吧。真是受不了，每次雄鹰打开衣柜，明明都是他的衣服，但是他总会给我来一句：“哎呀，没衣服穿啊。”深思熟虑了之后，看一眼今天我俩的 OOTD 吧，都是灰色加黑色的搭配，十分清冷朴素。好了，拿上雨伞准备出门了，家人们。丹丹今天带不了你了啊，你自己乖乖在家。哎呀，不对，差点忘记给雄鹰带上这个了，它颜色的均衡力卫生巾。雄鹰说经期用弱酸的卫生巾更健康，弱酸会更加贴近健康私处的 pH 值。这款均衡力的面层也是弱酸的，能抑制私处有害菌，让经期更健康。打开后还可以再密封，老方便了。好了，出门。只能说真的很讨厌下雨天，谁懂啊？首先是出行很不方便，然后就是心情没有那么美丽啊。不是，我请问了，下雨天的雄鹰戴什么墨镜啊？今天呢，和雄鹰班的女人来到了 K11，准备去吃一个5碗饭。实话家人们，我第一次来这个商场，这个车库进去的路真的给我绕晕了。看车机上的地图吧，疯狂旋转，直接从1楼螺旋上升到了9楼，蛮好的，还是半露天的。今天下雨，相当于是停车，还给你免费洗了个车。坐电梯的时候我看了一眼 ，K11里面吃的东西极其丰富啊，什么 Professor Lee 山野板渣都有的，但是那种韩料还有什么云贵川菜，最近真的是有点吃腻了。所以今天我跟雄鹰准备尝试一下这家三环环。之前我俩不是打卡了一下那个什么三出山嘛，评论区的家人们都说这2家店可以说是异父异母的亲兄弟了。那我俩必须是来一探究竟，看看怎么一回事儿。蛮好的，一坐下先给我俩上了一盘免费的龙眼，拿龙眼当餐前水果，我真的是第一次见了，这你受得了吗？那天我点完单，抬头一看，我勒个豆，雄鹰直接打包了，他说要带回去给蛋蛋吃啊。好吧，只能说是为母则刚，心系家人啊，别管了，先去调点调料吧。三出山的调料，上次我数了一下有36种，但是三环环只有24种。但说实话，谁会真的吃那么多调料啊？我吃火锅呢，非常喜欢雄鹰帮我调的芝麻花生腐乳酱，而且必须是他亲自调啊，我自己调就调不出来那种感觉。我勒个豆，什么叫真材实料？这才叫真材实料！腐乳酱里面直接给你放一整块腐乳啊！调完料回去，锅底呢也正好上了。我勒个豆啊，锅旁边这一盘像果盘一样的是什么东西啊？说实话，家人们真的是第一次见了。那天啊，我举手了，报告老师，我们该怎么操作啊？哦，原来是要把那一盘东西下到右边这个什么酸汤里面。虽然但是这第一眼看上去有点黑暗呢。点的这个锅底呢叫野果酸汤拼红汤锅，这个酸汤锅底的味道，家人们可以想象一下，金汤肥牛的味道，加上冬阴功汤那种酸度。雄鹰说有一点太酸了，我觉得还是很开胃的。好了，家人们，菜也上齐了，感觉只有吃火锅的时候，我跟雄鹰才能克制住自己的欲望。等菜全部上桌之后，美美拍完照，再开始享用。有没有觉得雄鹰刚拍的时候光线特别好？我拿着灯在那打光，什么灯？店里的吊顶灯，这你受得了吗？我手里这个小钢蛋，服务员说是个计时器，他响了之后，这份什么辣味菌菇焖饭就可以吃了。那还是老惯例了呀，雄鹰不管吃什么菜系，都得是来点小碳水小米饭，所以这一份特意给他点的。哎呀，第一碗是盛给我的呀，有点受宠若惊了。这份饭呢，我俩还是能给出好评的。首先它焖得很入味，其次锅底有雄鹰最爱的小锅巴。那相比之下，这道每家火锅店都有的，并且长相都一样的流水线黑米糍粑就显得比较普通了。包是一个供应商，包装袋里拆出来热热上桌的预制菜，鉴定完毕。但是我认为山环环他们家比较有特色的一点，就是可以点非常多的山野菜，而且还会给你配一张 ID card， 生怕你不认识他们。哇塞，我现在手里这个，我愿称之为灭霸色山药，而且还拉丝。不是芝士的那种拉丝，是黏的拉丝啊。那天我俩吃到的比较新颖的就是这个天麻了。哇，家人们，什么味道你们知道吗？首先它是笋的口感，其次它是酸酸甜甜的味道。别说吃了，我俩见都是第一次见到啊。说实话，家人们，我跟雄鹰都觉得现在的火锅店，他们的菜品重心啊，都放在了什么小吃、甜品、饮品上，那种能下锅能涮的菜，每家都做的大差不差啊，真是有点受不了。再这么发展下去，所有火锅店都变成某村拌饭得了呗。哎呀，点到为止吧。雄鹰班的女人依旧是宝宝套餐的，不辣的锅底加上花生芝麻酱，都那么久了，她还是一点都吃不了辣锅。最后战果如下，一片狼藉，菜也吃的差不多了。雄鹰班的女人呢，这一大份米饭我就吃了1碗，她也吃的差不多了。好了，酣畅淋漓的进食结束了，要回到9楼的停车场了。哎呀，好小众的词汇，停车场9楼。在出发去我们的下一站之前，得先充个电啊，家人们。原价停车15米1个钟头，充电停车免费2个小时。哎呀，充电的时候雄鹰一直玩手机啊。
好安静，我以为我们永远都有话说。那哥们儿我闲不住的呀，我涂完这个润唇膏就开始抽象了，给大家看一眼我中控台下面有多少副眼镜吧。2副镜框，3副墨镜，什么实力？你喜欢的样子我都有，但雄鹰好像不太愿意理我。今天的下一站，我跟雄鹰仔细回想了一下，好像有一段时间没有去过山姆了，是时候该给家里的冰箱还有雄鹰的零食百宝袋补货了。真不是我说，虽然说今天下雨，但山姆你们的地下车库那么湿，是准备开个水上乐园还是怎么样？蛮好的，让每个顾客进店之前先来个提群礼。好了，家人们，推上推车，准备开始大买特买了。一进门，开门红，我们的雄鹰女士给到了这个什么东西啊？巧克力饼干吧。这一款啊，雄鹰说好吃是蛮好吃的，就是太甜太齁了。其实别看我俩平时花销都挺大的，但雄鹰它的内核还是非常节约的。除了吃的东西，那天他在山姆里啊，直接打开某宝搜同款，看看哪个更便宜。我勒个豆啊！扫完洗发水，扫这个沐浴露，哎呀，我真的是受不了了。按照他这样，那永远都买不了了。我直接帮他做决定，拿下了。刚那款洗完有股独特的果香，还蛮舒服的。相比之下，我买东西就果断多了。玻璃水用完了，山姆的划算，拿下。这个擦手纸也很不错，分量巨大，放在厨房给雄鹰用。好了，家人们，第一层就先这样吧，下一层就全部都是吃的了。纷争才刚刚开始啊，可以从行为上看到我们的雄鹰选手已经按耐不住自己激动的心情了，很不错，眼眶依旧毒辣，直接看中了这个4×4 16个奶油小方。我问他，我俩能吃完吗？他说他一天能吃4个。我勒个豆！平时雄鹰放学回来，我俩就乐意煮点寿喜烧吃。这个酱吃老快了，也拿1瓶。还有我来山姆必买的超大瓶牛奶不能忘啊！哦哟，开错门了，这个是那个贵的，它俩颜色一样哦。我一般喝这个便宜的就好了。从过完年到现在，我俩都没有来过山姆，只能说那天我们俩真的买了很多东西啊，推着那么大推车逛那么久，很累的。现在我们派出雄鹰班的女人出去觅食了，搞点试吃来吃啊。最后大概就买了这么多，一车。手上那个东西请放回去，太占位置了。那天真还蛮尴尬的，店员一阵哔哔哔，逼到我手表上的付款码的时候，我勒个豆啊，付不出去啊，我脸都红了。这个手表到底每天限多少啊？出了山姆，我拿着东西在那点喝的。雄鹰班的女人忍不住了，开始进攻这个草莓小蛋糕了。这里我还开了3倍速，它倒腾半天拆不开，都要急死了。哎呀，我教你，有没有可能它是有个小风口的啊？果干了，家人们，你们随意。好了，准备撤退，赶紧走啊，待会遇到晚高峰了。只能说那天我跟雄鹰好像完全没有考虑到，买了那么多东西，该怎么搬上我们住的5楼呢？先在车屁股上放一下吧，我俩得好好计划一下该怎么分配啊。只能说十分艰难，极其艰难。蛋蛋，如果你能变大一点，帮我们也拿一点就好了。OK 啊，家人们，这一期 vlog 就到这结束吧。一回家，雄鹰要开始给我展示厨艺了。那天他给我煎了一个山姆买的腌制过的小牛排，我这个表情不是质疑他的出品啊，我当时是在跟蛋蛋抢球。哇塞，怎么有点鲜红啊？闻着味道还可以。熟了。那雄鹰呢？他又开始做他的圆形碳水包万物了。这一次是把煎的牛排夹进去了。他是真的很爱，不是开玩笑的很爱。镜头转到我还在嚼刚才吃的第一口牛排，这你受得了吗？